谢英，你这阉人，我诅咒你这辈子不得善终，所爱皆是。可惜啊，本都生来冷血无情，谁都不在乎。阎罗殿前，记得向判官多诉2句苦，本都等着。9千岁，国师又参你一本了，这个月第30回了，奏折里骂了您整整800字啊！哦，还有长公主送来喜帖，邀您见证她与国师3日后喜结良缘，2人夫唱妇随，合起伙来气您啊！死对头貌丑无颜矮冬瓜，死对头的未婚妻身娇体弱短命鬼，哼，都那样令人厌恶。哟，9千岁昨夜莫非去刨了乱葬岗？哎呀，这一身的尸臭味，天底下哪个女子敢驾驭你呢？哎呀，你看我这脑子，忘了，您是阉人，只能孤家寡人一辈子，不像我要娶长公主。没事儿，记得来喝喜酒啊！国师大人既知要成婚，便该熄灭，万一喜事变丧事，长公主可要守寡了。不过旁人是夫妻双双把家还，你们倒是有机会双双下黄泉。喜酒不一定喝，吃席本都一定去。长公主，长公主啊，听说那东厂督主又血洗了谁家满门，真是块难啃的狗骨头啊！我叫江心媛，因着自幼眉心殷红，体弱多病，被断言是与观音有缘之女，虽被送往皇寺隐居，为江山社稷而礼佛祈福，说好听点是位俏生生的小菩萨，说难听点就是命不久矣的病秧子。直至父王驾崩，幼弟尚小，朝中官宦当道，为避免9千岁一家独大，我不得已牵制周旋，女扮男装，成了世人眼中貌丑无颜的国师大人。初9，哼哼，谁又能想到谢英的死对头跟死对头的未婚妻竟是同一个人？皇姐，你倒这样自己嫁自己啊，不会露馅吧？放心，这场联姻呢，是为了让国师能够名正言顺地插手皇室之事，帮你在朝中站稳脚跟。往后我以国师身份辅佐你这小皇帝，谁敢欺负你，皇姐手撕了他。哎，好耶，又有就是皇姐的腿部挂件。本都又怎会让死对头的婚礼顺利进行呢？没想到本公主就这样草草出嫁了。若我只是寻常人家的千金明珠，应当能寻得一位如意郎君，而非像现在这般为了辅佐幼弟而自导自演，嫁给女扮男装的自己。说起来，那谢英虽是阉人，却生得极为好看，只可惜美人都是带刺的，毒得没边了。谢英，你居然敢劫本公主的花轿，就不怕东窗事发，人头落地吗？长公主，此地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本都就算将你一箭穿心，抛尸乱葬岗，阎罗怕是都不敢多说半句。你若想活，就听本都的，懂？哼，吓唬我！本公主告诉你，你别乱来，本公主宁死。江心媛，糟了，我没想死啊！哎，9千岁，这小姑娘一坠崖没摔死，倒是摔成个活死人呐！哼，1个月，她若是醒不来，就将她装到棺材里，火葬烧了去。夫君，夫君，9千岁，这小姑娘是受了刺激失忆了，加上雏鸟效应，会对睁眼看见的第一个人心生依赖，又或许根据她的评判标准，您生得好看，自动带入夫君角色。您啊，就依着她吧，千万不能刺激她，否则会加重病情。哎呀，她都是病人了，让她怎么了？再废话，你替她去死，好不好？您随意，您随意。像9千岁这样铁石心肠的人，确实不会在乎一个女子的死活呀。夫君，本都警告你，
再乱喊，就将你这兔子剥皮拆骨，扔到乱葬岗。夫君，是不是我哪里做错了，惹你不高兴了？你说，我会改的，你别不要我。昨儿个还是宁死不屈的长公主，这会儿倒成了楚楚可怜的小兔子。算了，被喊两声夫君又不会掉块肉，忍他几日又何妨？本想结下花轿，让江心远写下退婚书，再将他杀了落得清净。可如今他失去记忆，将我错认成夫君，在世人看来是仓皇逃婚，移情他人，也算是阻止了他与国师的联姻。正好，死对头的未婚妻，本都偏要抢。我与夫君曾经很恩爱吗？为什么我都记不起来了呀？夫人，你叫圆圆，是个孤女。你与督主从前那叫一个伉俪情深，他为你挡刺客，你为他摔悬崖。最重要的是，你成了活死人时，督主花重金为你治病。就算你如今失忆，也对你不离不弃呢。原来夫君对我这么好呀，那我想不起来，就慢慢想吧。死对头今日怎么不来上朝？莫不是长公主逃婚，顿感奇耻大辱，向人间蒸发？今日正要宣布一个坏消息，国师大人看破红尘，遁入空门，已经决定隐居皇寺，不知归期。死对头被气得出家了，那死对头的未婚妻，家里那只失忆的小兔子又该如何处置？皇姐，你究竟去哪儿了？阿弟斗不过9000岁这个杀人。夫君，你回来啦。直白氏的废物，敢让他在这凄风苦雨地等9000岁，属下拗不过他，是他非要出来等你的。哪有做娘子的不等相公回家的道理啊？发烧了，谁叫你多此一举？这下着了风寒，到头来还不是烦着本都为你熬姜汤？快些喝了去。好，谢谢夫君。夫君，夜深了，要不要留下来？谁教你的？你还病着胡思乱想什么？本都可是阉人，你我向来是分床睡。死对头的未婚妻真是又呆又疯，这个一点也不甜。江心源入戏这般事，怕是将对国师的眷恋倾覆于本都身上了吧？但是就凭他一只装乖卖萌的小兔崽子，究竟哪里好，值得本都的死对头为他愤然出家？哼，换做本都可万万看不上这样矫揉造作的娇气包。夫君，安慰说你曾每日都为我簪发，给我收拾的可漂亮了。哦，是吗？对啊，全京城都知道咱家9000岁宠妻如命呢。夫君，我好看吗？好看，千娇百媚，娇软动人。那夫君的手艺是为我练出来的吗？不是，本都有个义妹，从前她性子骄纵，是个无法无天的小祖宗，本都不得不伺候着。哦，义妹啊，她在夫君心里好像很重要，不过见了我还是得叫声嫂嫂。夫君似乎每天夜里总是头疼，可他却会病忌医，这怎么行呢？小安卫，我要吃芋泥香酥鸭，要全京城最大的酒楼做的哦。大夫，我家夫君有病。大夫，我家夫君有病。细说细说，药到病除。我懂了，这准是夫妻生活不和谐呀。成亲了还分床睡，哪家夫妻这么生疏？你家夫君夜里折腾，都是精力太旺盛。小夫人且将这依兰香带回去，点上熏香，包治百病啊。哦，原来是这样啊。可我家夫君是阉人呀，阉人也能行吗？夫君，你怎么就哭了？被本都一身煞气吓到了，还真是胆小如鼠。我是心疼你，夫君，你是不是受伤了？你就算再金刚不坏，你也是人啊，也会痛的。好了好了，别哭了，那是别人的血。
你别担心，本都这就去沐浴更衣。血染玉器的小兔子有些可爱，这就是被人牵挂的感觉吗？来人，添水。又是你，瞧着胆小如兔，实则胆大包天。夫君，你身上怎么这么多疤？东厂提督满手血腥，想要别人的命，自然也要不把自己的命当回事。可夫君，人人都说你是残暴自衰的9000岁，我不知你的过去，甚至忘了我们的过去，但我总觉得你不似外表那般生人勿近，你也有铁石心肠下的柔软。你杀人如麻，却会为寒风凄雨中的黎奴驻足，给他撑伞喂食。你冷血无情，却也会一掷千金，让街边卖馄饨的老婆婆早点回家。根本就没有你嘴上说的那样坏。你错了，我天生就这么坏，我杀过很多人，从小我就知道心够狠，手够辣，踩着尸骨步步登高，才能在这风雨如晦的乱世中活下去。我的过去全然充斥着血与恨，谁也不能救赎我，包括你。阿爹、阿娘、兄长、姐姐，不要丢下我，不要只剩下我。凤朝12年，世人皆知清流谢家深陷朝堂漩涡，满门17条性命只化作葬礼上的17个牌位，而年仅10岁的我则被主审此案的东厂提督杜善豁免。那时的我孤苦无依，满心仇恨。小谢英，认我为义父，咱家可以将你捧上高位，报仇雪恨。只要你肯做咱家手中置之杀戮的刀。杜善绝非善类，救下的孤儿不止我一个，他为我吃了蛊虫，将我与他们关在地牢里，直到我双手沾满血血。这片灰暗之地，只剩我和另一个孩童相互依偎，也要进行最终的厮杀。杀了你的同伴，你们2人之中只配活一个，为咱家所用。义父，我不想杀他，我不能背叛。对不起，谢英，你替我去死吧。重八千里，孑然一身，已然是我此生注定的结局。像我这样卑鄙无耻的佞臣，接近我的人都不得好死，所以世人远离我，唯独你飞蛾扑火，在这心疼我。你说你傻不傻？傻兔子，这般娇憨好骗，却遇上了我这个恶人，本都这辈子都不可能喜欢你。你若是见过本都真正的模样，一定会躲我躲得远远的。我们成亲也不过是有名无实，毫无感情，趁我良知还有一丝未泯，收起你的心，对本都敬而远之。我给不了你任何想要的未来。江心远，你可是我死对头的未婚妻，若趁你失忆让你爱上我，才是真的十恶不赦。昔日因为一份不忍，才对你手下留情，可将来你若恢复记忆，只会想着让我这个恶人下地狱吧。夫君，你说了这么多伤人的话，就是想赶我走，对不对？我才不会走呢。我知道，一个敏感多疑的人，就需要一个推不开的爱人。夫君，你信我。死女人，你疯了！你的唇齿不对劲。夫君，我唇上的依然香好闻吗？我知道你是阉人，可我不嫌弃，阉人也有快活的法子。我瞧着画本学了不少东西呢。什么东西在硌我？怎么这么烫？不对，夫君，你不是阉人。破碎了，丢脸了，一颗心却换不回找不到一个你。像距离泪水在深海缝隙，想着你就一直自己。我哥呢？他向来最宠我了。你们2个守门的石狮子，还敢拦着本小姐？我以为自家9000岁夫君是个阉人，直到那日在温泉里一夜春风之后，才知他有使不完的劲儿。
我与他霎时仿佛新婚燕尔，生猛之余又多了几分羞臊。日子在慢慢变好，可不曾想他那传闻中的小青梅回京了。杜青青可是督主义父的掌上明珠啊！咱家9000岁的后院不得起火呀！一个是失忆长公主，一个是青梅小义妹，孰轻孰重啊？我呀后者，毕竟感情可得分个先来后到。给夫君做一碗芦笋汤圆，以后都要团团圆圆的。哥哥，那女人是谁？她为何唤你夫君？你只能是我杜青青的哥哥。这事要是我爹知道了，你猜他会怎么扒拉那女人的皮？够了，本都与他绝无可能，不过是养在府里解闷消遣的玩意儿，何须当真？是风中风远之人，不觉心自沉默，心知一颗一负他还如何返？落叶有生命周转，解不脱是情宽，似说出12年执着一瞬。我就说嘛，哥哥向来不近女色，怎会为你迫切？原来你是个患了癔症的疯女人，你甚至无名无分，跟我比，你还差得远了。不是的，我没有患癔症，我跟他成过亲的，他是我的夫君。自作多情，你跟谢英连婚书都没有，你连自己是谁也都不记得了吧？这里没有，这里也没有。这婚书到底去哪儿了？说我与他是真夫妻，为何会没有明媒正娶的婚书？不能自乱阵脚。有了，去官府求证。小安卫，我还想吃芋泥香酥鸭，快帮我买吧。哦，天天吃，真是大馋丫头。小姑娘，你大费周章就为了看什么婚录卷宗？本官告诉你，9000岁从未娶仙。若说他与谁最有可能结为连理，那只会是他的小青梅杜青青啊。本都与他绝无可能，不过是养在府里解闷消遣的玩意儿，何须当真？我加以修建你失忆，为了不让你受刺激，这才答应扮作你的夫君。也因他仇敌无数，你便顺带当了我这个新奸宠的挡箭牌。你无媒无聘，无名无分，还我而已，谁当真了呀？原来不是假的，却不堪不是假的。我跟谢英根本就没有过去。飞的那是云淡月真海，这不经你分寸眉山。等等，那小姑娘眉间一点殷红，怎么像极了昔日逃婚后音讯全无的长公主殿下？谢英，你怎么了？这是他第一次直呼本都姓名，请不再像从前那样温言软语的唤我夫君。你有没有想对我说的话？比如，你其实不是我。不好了，9000岁杜青青的。谢英，别走。如果我要说的也是很重要的事呢。本都拒绝就会。他的事情是第一位，而我的事情只能排在第2，所以终究是亲疏有别，连这片刻的时间似乎都成了妄想。走了就别回来了，门缝我都不给你留。既然我与谢英是假夫妻，那么暗卫口中有关我的身世或许也另有玄机。我该去寻找我的记忆了。谢英，从今往后我再也不信你了。奇怪，本都是哪里惹了这小兔子生气，一连几日都对我爱答不理。9000岁若是换作从前，没有利用价值的人，坟头草都几丈高了，哪会在意一个小姑娘的喜怒哀乐，还想着哄人呢？哥，他终究是个患了癔症的可怜人，不如带他看海散散心。本小姐向来喜欢看海，只因大海既能风平浪静，让人忘却前尘恩怨，也能波涛汹涌，吞没一个人的痴心妄想。有的男人永远都不可能属于你。疯女人，记住没？哦，我懒得与你争。你若能将9000岁牢牢抓在掌心，纵使抢了去，
我也无话可说。一个是微不足道的失忆假期，一个是情同手足的青梅义妹，傻子都知道怎么选。可心中即使知道答案，却也希望谢英能做出意料之外的选择。只是杜青青，果然如此，夫君，这是我最后一次喊你夫君。从此君相潇湘，我相情，我不会再喜欢你了。果然如此，夫君，这是我最后一次喊你夫君。从此君相潇湘，我相情，我不会再喜欢你了。我们成亲也不过是有名无实，毫无感情，我给不了任何你想要的未来。他不过是养在府里解闷消遣的玩意儿，何须当真？杜青青，还不快去救他！别以为本都看不穿你的小伎俩，你水性比我好，装什么柔弱白莲花？快跟本都一起救他！他若有事，你就给他陪葬。本都说到做到。知道了，这么凶干嘛？不选我就算了，还撺掇我救情敌，这不是羞辱人吗？9000岁这是疯了呀！他曾在水牢备受折磨，向来惧怕幽潭深海，可如今不懂水性，还跳海救人啊！废话少说，还不快捞捞我们家东主，别淹死了！这小姑娘怎么这般多灾多难？前脚坠崖失忆，后脚又落水昏迷。这小姑娘怎么这般多灾多难？前脚坠崖失忆，后脚又落水昏迷。我想起来了，我的记忆都恢复了。原来我叫江心媛，是凤朝长公主，不是与9000岁伉俪情深的小娇妻，而是与9000岁水火不容的死对头。梦醒时分，就该曲终人散，各归各位。圆圆，你醒了，可还有何处不舒服？不好意思啊，9000岁，脚滑了。谢英那般厌恶我，一心只有她的小青梅，却为了利用我而假扮了多日假惺惺的夫妻，真是难为她了。哼！可如今本公主不能打草惊蛇，得维持假象，在暗中找机会送出自己的密函，才能全身而退。只是谢英，本公主怎会让你过得称心如意呢？夫君，瞧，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布鞋，试试吧。挺好的，心领了。夫君，这是我亲手为你熬的鲈鱼羹汤，你尝一口，不要辜负妾身的心意啊。够了，本都享受不尽。一连几日，本公主费尽心思让死对头活在水深火热之中，又是让他穿不合脚的鞋，又是让他喝过敏起疹的鱼汤，可却不曾想，他竟对我这些小伎俩都照单全收。这谢英莫非是个受虐狂？对了，夫君，青青义妹去哪了？我听下人们说，她与你情谊甚笃。夫君若有心纳她为妾，我也一定会风光操办的。杜青青自那日将我推下海，就销声匿迹，想来是谢英不愿追究。哼，真够护犊子的。圆圆，本都此生唯有一妻，除你之外，绝无二者。哦，骗人！本公主才不信你这嘴毒心黑的9000岁，谁爱要谁要去。后来我终于找到机会，召来信鸽，联系暗桩。不好了，9000岁，如今都主府被羽林卫包围。这来接皇请回家了。谢英，这些天你与我玩过家家的游戏，好玩吗？可本公主觉得不好玩。承蒙多日关照，这巴掌本公主赏你了。承蒙多日关照，这巴掌本公主赏你了。谢英，你是不是很好奇本公主是什么时候恢复记忆的？其实这一切都有迹可循。
难怪你曾对我的真心弃若敝屣，痛斥我的痴心妄想，还派人将我严加看管，不许我独自出门。原来我竟一直活在你编织的梦境之中。谢英，谎说多了就圆不回来了。不日本公主便要去寻回我那遁入空门的未婚夫，与他完婚。我们本就是宿敌，我想杀你，你同样也想杀我，只是这一次是我输了，但下一次我绝不会再输给你。江心远，对不起，真的对不起。黄姐，你都饿的吃了3碟酸梅糕了，是不是那死阉人克扣你伙食？可你还胖了不少呀。只是近来胃口不佳，想尝点酸甜口的。莫非是失忆后遗症？传御医。长公主这是有喜了呀。谁的呀？黄姐，谢英不是东厂的人吗？那个没剁干净。罢了，督主虽然嘴毒心黑，却实在貌美。哼，去父留子又何尝不可？后来全京城皆知本公主追夫追到皇寺里去，让国师还俗，与国师重修旧好。听说长公主与国师重逢后，当即晚上拜堂成亲，佛祖见证，婚事从简，直接干柴烈火，同床共枕，成了一对俏鸳鸯啊！哎呀，督主为何不又去抢一次婚？别提了，你怎么净挑气人的讲？你瞧瞧，都把督主气得心绪不平，恨不得挥刀自宫了。他都好几日蹲守皇寺了，谁知长公主对他甚是提防，不仅对他闭门不见，还扬言老死不相往来，唯有刺客往来不绝。够了，都闭嘴！疼，钻心的疼，心里已经激动的快要发疯了。可像我这样苟延残喘的佞臣，确实不配得到圆圆的喜欢。9千岁，你体内的蛊毒近来发作的越来越频繁了，头发也变白了。是那老东西给的警告。儿子近来很是不乖呀，竟对咱家阳奉阴违，不仅只杀有罪之臣，袒护有功之臣，甚至还放过长公主，没杀了她，也没能阻止她与国师联姻。是义父的蛊毒在你肠子里钻的滋味不够痛吗？你明知刺过最痛生老病死，若无解药，先会一夜白发，容颜老去，而后疾患绝症，缠绵病榻，最终便是被虫吃掉整个身子，只剩白骨。是，义父，儿子知错，还请义父赐药。罢了，这是这个月的解药，这一回咱家便饶了你。若再有下次，你应当就不是现在这副年轻的容貌了。你呀，可是咱家寄予厚望的接班人呢。咱家还等着你来日登基，让咱家的女儿当皇后呢。既然幼弟势力渐大，事到如今，唯有杀幼弟，篡皇位。一切听从义父安排。对了，青青去哪儿了？她最近怎么没跟在你身边？青青很好，有我照顾她，义父无需担心。谅你也不敢苛待咱家的明珠。是该去看看她了。黎明，那天本都警告过你，却执意触碰本都的逆鳞。是你啊，不让本都省心，竟还自导自演，将他推下海。海水冰冷，本都便也让你尝尝坠落深渊，一避而亡的滋味。你怎么能这样对我？你说你不喜欢他的。对付你这蠢人，要说真话吗？可你千不该万不该的是，没将本都最重要的那句话当真。那晚本都已与你说过，别动他。可你怎么就是不听呢？谢英，
知道了，他不会放过你。你不想要解药了吗？疯子养出来的自然也是疯子。毁尸灭迹的事，本都向来做得很好。你放心，等将来，本都还会将义父这狗子也杀了，送你们父女团聚。啊，至于我孑然一身，早就不在乎自己的命了，只唯独还黏着他。江心源，既然我的结局注定不得善终，那我就用剩下的时光为你扫清障碍。本都成全你，唯愿你有一心人，白首不分离。春去秋来，我虽在黄色养胎，却也不忘以国师身份与谢英在暗中针锋相对，直至瑞雪兆年时诞下一双儿女，大儿子取名为瑞瑞，小女儿取名为雪雪。随后世人只知长公主难产而死，死在了国师最爱她的那一天。国师悲痛难忍，带着他的棺椁回京，以决心振作，重返朝堂。别来无恙啊，死对头！这是圆圆的亲生骨肉。哼，9000岁见我如今孤儿寡妇，你可满意？当年你曾在我面上咒过长公主，说她是个命不久矣的病秧子，如今一语成谶，不就如了你的愿？我与长公主天人相隔，好在她留下一双儿女，慰藉我心。擦肩而过的瞬间，我竟瞥见谢英那一滴滚烫的泪滴答在地上，她那般魂不守舍，双眼猩红。或许有那么一刻，谢英也记起曾经有位一直温言软语喊着她夫君的小娘子，只可惜都回不去了。不久后，冬至日上，凤朝于雪山天坛上举行盛大的祭天仪式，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按照惯例，历朝帝王都要攀阶置顶，闲杂人等不可随行。我则在山脚之下静候佳音。谢英，整整1年了，咱家要你刺杀幼帝，你却推三阻四，什么时候你的办事效率这么低了？这一次天坛刺杀只许成功，不许失败。义父放心，很快这一切都会结束了。不好了，长公主，国师大人，小皇帝在当街的途中遭遇刺客，如今生死未卜。什么？快领兵上山，我要去寻幼幼。谢英，会是你吗？已经对一个孩子痛下杀手。9000岁，你为什么会救朕啊？大家都说你恨不得杀了朕。不为什么，只为你是长公主最为珍视的亲人，臣定当护朕。义父放心，很快这一切都会结束了。谢英，你竟敢呐！本都有何不敢？义父年迈，该由义子送终了。你弑杀公主，你永远也别想戒掉你身上的孤独。皇姐，9000岁好像没有咱们想象中的黑心。陛下，您没事就太好了。可国师大人为您进山了，恰逢天寒夜深，雪崩而至，怕是凶多吉少。分头行动，速速去寻。纵使万分不待见死对头，可他终究是他的心上人，还是他孩子的生父。初九，谢英，我在这儿。雪山塌陷，受了伤，动弹不得。原来本都的死对头与死对头的未婚妻一直以来都是同一个人，我竟还吃尽了你的醋。针锋相对是你，引灵金冠是你，娇软动人也是你，从始至终都是你在牵绊着我的心神。霜雪赶上梅风，请最后听见让情浓。
平生未受爱与恨，困你也没入星辰。少年浮苗曾与天地独一吻，不派我后白红尘，赠你百年之来春，待我老矣苍茫一转身。啊，你是说谢英救了我皇帝，也救了我？他既看见了我的脸，定发现了我的身份，也知晓我在戏弄他。可他不是一直以来视我如仇敌，为何没有趁我病要我命啊？长公主，你瞧画本上都说死对头是相爱相杀，你们是不是？胡说！明明他很讨厌本公主。不行，本公主要跟他说个清楚。可自那天起，本公主再也见不到谢英，只听闻她将东厂兵符赠与幼帝，从此东厂为皇室所用，而她则当上了闲云野鹤，隐居于世，不再踏足朝堂半步。从前是我躲着她，如今倒成了她躲着我。直到我收到了谢英的遗书，方知她早已决心赴死，永无归期。青青金器，无有三回，一回欺瞒于亲，行径卑劣，窃倾深情而复之；二回冷落于亲，情意未察，令亲黯然而心生郁；三回护情不周，遭逢蛇蝎，至情落海而身心伤。谢英此生错了太多，本无意于世，奈何遇见春风，得见花开，已是万幸。如今只存了一点私心，唯愿殿下春季相安，秋岁冬喜，经年后还能记起曾有位黑心肝的宁臣将谢英。长公主，都主自斩杀杜山之女那日起，便存了死志，她体内蛊毒愈发猖獗，世人皆骂督主罪大恶极，可她身为阉党鹰犬，却恩怨分明，赏罚有道，从未行过伤天害理之事。但现在她真的要死了。安慰为我揭开诸多晦涩不明的前尘往事，我方知谢英并非面上那般冰冷无情，他不过是杜善手中沾满鲜血的利刃，早已身陷泥沼，却始终心系于我。我与他因利相遇，因恨纠缠，终因爱深陷，因牵挂念。遇见君心花自处，何为月尽天来时路。大抵是从何时起对他动了心，似乎是从一开始的百无禁忌，杀伐果断，再到后来的浑身血腥时，竟怕脏了小娘子的眼。9000岁什么时候这么骚包了？特地拿帕子擦干净身上的血污，还熏了花香。就是以前也不这么讲究啊，时常穿着渗人的血衣，将隔壁小孩都吓哭了。家里有只乖乖娇娇的小兔子，见了血就会心疼埋怨，本都不得已讲究一些。从前本都不觉那样娇气的姑娘家，怎会让聪慧果决的死对头为情所困？带着探究，我一步步接近，自以为那长公主是高高在上，不食人间烟火的小观音，可如今天上月已是眼前人，她成了满心满眼唤我夫君的娇软小娘子，这叫我如何不怜惜，如何不动心？或许从那天我对她手下留情，将错就错以后，此生的宿命就注定了为她流转。自己阴暗潮湿的人生亦能窥见春色撩人。我贪恋这份来之不易的温暖，却又开始不安，惧怕着他得知真相后弃我而去，惶恐于我这苟延残喘的亡命之徒何以护住心尖上的因而甘愿为他挣脱枷锁，又原来像我这样坚定狡诈，从石堆里爬出来的卑劣小人，竟也会学着为一份感情至死不渝。我这辈子除却仇恨，为谁而生，为谁而死，我浑然不知。可如今却有了一个答案，为他甘之如饴。夕阳，原来人之相似，会梦见最想见。夕阳，梦你大爷的！你还有一口气呢，别给我装死！
有病看病，不准气疗。本公主告诉你，你那点破事我全清楚，你对我心怀愧疚，你就该给我好好活着，一辈子给我当牛做马，想方设法的去补偿我。你还要给咱们的孩子当奶爸，给他们喂奶换尿布，这些通通都要你干，听见没有？后来本公主带着谢英走访大江南北的名医，日子流转，她的容颜也一天天老去，曾经权倾朝野的9000岁，如今却成了白发如雪的垂暮老者。我心痛难抑，悄悄将屋内的铜镜尽数收起，生怕他瞧见镜中的自己。每日老去1寸，直至垂暮，臣妾不知让你目睹臣这般容貌，是福是祸。公主殿下可否答应臣，若臣离世，1日后定要寻个比臣年少时更俊美之人，否则臣会心有不甘。谢英，少来装可怜，本公主偏要从阎罗王那里将你抢回来。我跟你针锋相对这么多年，争到现在，我什么也不想争了，我只想向上天争一个你。我说过，我不会再说了，就算是孽缘，既已纠缠，但便生死不离。而你像风一样，让我怎样捕捉你？留给我的世界只剩空洞和回忆，爱你融入血液，如何剥离？我怎样去逃避？许是上苍怜惜，谢英的不治之症竟真有转机。本医仙查遍古书，终得破解之法，只需以亲生骨肉的一滴指尖血，就可引出他体内的蛊虫。你俩要不抓紧生个孩子？喏，这不就有现成的？经此一劫，我与谢英发现，在生死面前，一切都是小事。我们比旁人更懂得珍惜每一寸光阴。只要我们在一起，无论何时都是良辰吉日。遂第2日，我们就以寻常夫妻的名义成亲，决心隐居，远离朝堂。王姐，这是我为你准备的嫁妆，1万两黄金，锦衣绸缎，玛瑙珠钗。这些年你为我而活，余生你要为自己而活。佑佑永远是你的后盾。姐夫如果欺负你，朕就抄他全家，不对，就抄他一个。对了，你们拜完堂，下一步要干什么？下一步，小兔崽子不准偷听墙角，出去。从前我为扶持幼弟，收敛脆弱，竖起浑身尖刺，在朝堂上苦心筹谋。如今我终于能在心爱之人面前尽数展露真性情。这世间再无长公主，亦再无9000岁，有的只是江心媛与谢英，一对冤家夫妻。王姐，你一定要救我呀！不是，能不能等我走远了再亲呀？真是的。但你身影这么狠，回忆浮上失魂，乌云最先拨一声，才开春就浮沉。但夜色漫过未干的梯子，忽然听到熟悉的口吻，你写晚来风，与我相认。